上上课的厉害，连舞台上面表演的更厉害，对不对？用掌声谢谢我们导师们。我想感恩节的由来，各位应该都可以知道吧？应该没问题哦。感恩节今天因为也就是感恩节嘛，是11月28号。我觉得在云南里面，今天也算是创了一个历史，因为从来很少在感恩节这一天刚好就是有活动，而且是礼拜四的时间。我们高东部这边应该是升旗的时间，所以我们高一、二集有在这边呢有一个感恩节的活动，尤其特别是我们导师呢在粉墨登场上来表演。答案是哪一个知道吧？没问题啊。第几个？第三个。这个老师他们厉害，都会改编剧本，知道吗？改编剧本改编的好好。这个感恩节呢，这应该是1620年的时候。我们知道英国的清教徒，这是宗教改革以后，那这清教徒他们不愿意在英国这个地方，因为宗教改革以后，英国国教派他还是用旧的，虽然是新教，但是他维持旧的仪式、旧的这个方式在进行，所以因此他们认为要争取他们的宗教自由，所以就离开了英国，来到这个美洲大陆。所以在当时有102位的这个清教徒。他们就搭5月花这艘船，反转来到美洲大陆，这个是新大陆。所以在麻州的这个普雷茅斯这个地方的登陆，但是登陆的时候，这已经是11月份，是一个严寒、非常寒冷的冬天。所以他们上岸以后，结果呢，在那个地方要面对的就是寒冷冬天，怎么度过呢？所以在102位的这个清教徒上岸以后，结果在短短几个月，冬天过去了以后，结果就有46位就这样呢这个上升了，就过世了。这个过程当中里面，除了他们带队的总督以外，另外18位的这些妇人来讲的话，有13位就这样过世，剩下5位。所以这批人呢来到这个地方以后，第一个他们没有他们的家，他们必须要如何找一块土地建立他们的家，如何建立一个他们居住的地方。就在这个时候呢，有一位印第安人这位呢他就这样来到他们当中。这位很特别，因为他在1605年的时候曾经因为被英国的水手呢把他抓了以后去当仆人，在这当仆人当中里面当了9年的时间，后来他又逃回来了。但他回来以后不久，结果呢，他又被这个抓走了，抓走以后就送到西班牙去，在西班牙这个地方，他前后待了5年的时间。待了5年以后，结果他终于在一个修道士呢帮助他之下里面，他逃离了。逃离了以后，他想说应该要回到这个老家这边来，所以在这个当时商人帮助之下，他想说一定要赚钱，所以因此他后来终于回到美洲大陆。所以在1620年，就在这是清教徒回来前的大概5个月前，他就回到他的老家。但回到老家以后，结果发现，原来他部落里面所有的人全部都死光了，因为一场疾病全部死光。所以他没办法之下，里面就到附近的另外一个印第安人部落，另外印第安人的部落里面，他去那边跟他们住在一起。这个部落里面这个酋长呢就马赛收伊特这马赛收伊特呢，他这个酋长呢就接纳了他，所以因此他就跟他们一起生活。刚好清教徒来了以后，所以因此呢，这一个斯宽特呢，他就去到这个清教徒当中帮助他们，因为他会说英文的，所以在清教徒因为有他们的帮助，所以因此才能够在这块土地上面生存下来。要生存最主要是要他们如何运用这块土地，所以在这个土地上面，他们开始呢种什么呢？就种玉米。所以印第安人就教他们如何种玉米、种南瓜、种什么番薯。
其实应该是一般我们所讲的马铃薯所以因此这种情况之下，所以因此他们在这个土地上面就这样在1621年的春天开始种植，因为种植以后1年下来，结果呢算是丰收的，所以丰收了以后，在当年的10月份的时候，他们因为有这样的丰收，真的非常感谢，因为他们是清教徒，所以在清教徒来讲，他们认为这一切都是上帝为他们安排的，也就为他们预备了什么？预备了一块土地，就是美洲大陆；预备了什么？预备了好朋友，就是印第安人。因为他们的帮助，所以他们才能够在这块土地里面能够生存。因为有他们的帮助，所以他们才能够活下来的。所以为了要感谢，所以呢，他们就在10月份的时候选择了一天，要好好的庆祝一下。所以在庆祝当中里面要办宴会。办宴会的时候呢，当然他们就邀请这个印第安人这些人他们来参加。所以在宴会当中，他们准备了把所有的像玉米这个马铃薯啦、后丝这些南瓜，甚至火鸡。但这火鸡是印第安人他们带过来，所以印第安人要来的时候，他不是这2位酋长而已，不是斯宽的跟马塞，所以他们2个过来，甚至他们这印第安的酋长也带了90位的印第安人一起过来，他们不是来白吃的，他们来怎么也带着他们自己的东西带过来，一起来庆祝的。所以因为这样子，他们非常感谢神，非常感谢印第安人。所以这种情况之下里面，他们认为这是值得感谢的事情。但是隔一年，1621年的时候，我们要晓得，这时候第2批的清教徒又来了35位，但是来这一年，他们就不好过。所以在隔一年的1622年的冬天，他们真是很难过，因为什么？在隔年当中，他们收成并不是很好，所以在1622年这一年当中里面，收成不是很好的。最后他们剩下只有多少？剩下的只有每个人能够分到的，大概是5颗的5粒的玉米粒而已。所以这个第2年他们是很难过，但难过总是要过。不过在这第2年也没有任何收成之下里面，结果呢，竟然没有人死亡。但是他们度过了第2年的冬天。到第1623年的时候，他们终于呢，在大家努力之下里面，终于第3年又有丰收了，所以又开始庆祝所谓的感恩节。就这样1年又过1年，他们总是认为他们的勤奋努力是神在给他们帮助，也因为他们的努力是因为印第安人来帮助他们，所以从此以后他们开始呢有所谓的庆祝感恩节。但是有时候他不是每年在庆祝的。所以慢慢的，刚才在剧中里面有讲到，华盛顿总统的时候才会明定在1777年的时候，他们就定出了一个日子，所以当时定11月26号是感恩节。但是到林肯总统的时候，他就定了，在1863年的时候定的是10月份，用10月份3号当做感恩节的，所以都没有一个固定的时间。什么时候才定为变成美国感恩节的国定假日呢？那更讲要等到1941年的时候，罗斯福总统他提出，这个时候呢，国会才正式通过以后定为国定假日，所以1941年以后才定11月份的第4个礼拜四，11月份的第4个礼拜四为感恩节。所以从此以后，美国定为国定假日以后，所以他连续放假就是2天，所以礼拜4放假，礼拜5又放假，在礼拜6、礼拜天连假。所以连续放4天。那在美国，他们非常重视感恩节，好像重视什么？圣诞节跟过年一样。因为感恩节这一天，他们要感谢神，同时他们也认为这是家人要团聚的时间。所以昨天大家看电视应该有看到电视里面特别报道，现在美国刚好是什么？大选。所以这次呢，他们估计大概有230万人，大概左右的人都要赶回家的，但不像大陆。这个什么要放假的时候10月份的假或是过年假，每次呢一动起来就是几亿人，不是。但是美国呢，他们都有一个心，因为感恩节我一定要回家跟家人团聚，所以感恩节他们认为应该是全家要团聚起来感恩的、感谢的是神，因为美国是一个基督教的国家。但是他们在自己感恩的当中里面，
只要看到朋友当中要是单身的没有家人的，他们会特别邀请到他的家里面来一起庆祝的。这代表什么？就是说我在感恩之余，我要分享给别人，要分享给别人的。所以美国的感恩节就这样下来以后，一直到现在，变成是一个在美国来讲，他们非常重视的节日。那当然，对我们台湾来讲的话，当然感恩节不是大家都会去重视它的。大家重视圣诞节，但对感恩节不是那么重视。不过明海中学呢，算是非常重视因为我们要加菜，要找到一个什么可以的时间。但是可以的时间是什么呢？是我们要吃火鸡，要找对时间。所以找对时间是什么？感恩节最好。所以我觉得说，在我们要享受这个火鸡，也应该知道这个火鸡要吃烤火鸡这个由来是怎么来的。所以我们今天的活动应该是蛮丰富的。从一早开始我们就有这样的导师呢，在舞台上跳，让同学知道，感恩节是怎么来的。那么中午当然还有一个要吃火鸡的活动就等着这个中午时间第二波的活动再来中午好好享受一下吃火鸡，好吗？好，这个是感恩节由来，好，谢谢。等一下，请各班班长留下来，有一些事再提醒一下。那其他同学，请。